Hello，今天跟大家介绍的是一款头层牛皮的真皮钱包，四周有立体的花边，中间是立体的印字，皮革非常的软 Q，可以看它侧边。皮夹打开以后，左边是5个卡格，一个下面格，右边是6个卡格，卡格都非常的大，很好放置。接下来看到左边的侧边有一个非常大的暗格，这边可以平放千元钞票没有问题。那右边这边侧边呢是一个很大的钞票格，除了可以放入6寸手机以外，还可以平放千元纸钞。这边的零钱格也非常的大，可以平放千元纸钞，还有很多的硬币，非常实用一款钱包，推荐给您。接下来介绍颜色：浅黄色、黑色、宝蓝色、玫红色、粉紫色、薰衣紫、